那他们到底信什么啊？简单来讲，叫做六信。第一个，信有一个唯一的真主，没有第二个神，只有一个神，连耶稣那个都不能算神，是这样的啊。第二个，信那个天使神这个真主是真主名字叫，他不是说这个名字叫安拉，你那个安拉就是神的意思，没名啊，就讲我们这告不是那个上帝的名字一样。第二个要信天使。有这么一类存在物，就是天使，它能够把神的话传给人间啊。这样。第三个信呢，就是信天启。什么叫天启啊？就是启示。启示说这个人呢，可以经过和神和天使打交道来悟出一些道理来，一定要相信这个啊，否则就要问。这就是认识论的问题了，是吧？否则就是你是怎么知道的？这是西方这个德国这个古典哲学里面最早开创的这个认识论的问题啊。天启就是违背认识论的啊，但是你要信这个才行，你不能信那个认识论去啊。第四个就是信先知，穆罕默德就是先知，包括那个。亚当算是第一个先知啊，摩西、耶稣这些都算先知啊，穆罕默德是最后一个先知。如果穆罕默德之后谁要说再有先知，那就是异教徒了啊。信穆罕默德是最后一个先知，还要信一个什么？就是末日。我刚才说那个犹太教不是没有末日吗？犹太教根本就没有这个什么天堂地狱呢，那怎么会有末日呢？犹太教没有这个东西，那这东西哪来的？这东西是哪来的？是那个刚才说那个拜火教里有这个末日，仙教对，仙教里有末日，是完全是从这里来的啊。还要信一个前定，就是世界上一切的事物都是真主事先安排好了的。而我们现在看到这个，实际上是看了一盘录像带，不是实况转播，你知道吧？所以这样你要信这个啊，这是他的。六信，平时他们做什么呢？五功。第一个叫做正信功啊，这正信是什么意思？或者叫念功，就是每一次在做礼拜啊，做什么时候之前要念这么一句话，就是真主是唯一的神，除此之外再没有神。还要再加一句，穆罕默德是最后一个先知，对，要信这个。第二个就是礼拜，穆罕默德在这个他生前也是做礼拜的，也是拜的啊，这样。这穆罕默德不是神啊，穆罕默德也是人，只不过是人里边可以跟天使通话的这种人，是这样。所以所有对穆斯林规定的这些义务，穆罕默德一样不少，他都要做。礼拜。一天做5次礼拜，这个为什么5次呢？这个是在古兰经里边啊，不是古兰经，在圣经里边啊是有过明确记载，说这个5次是怎么来的。穆罕默德呢有一次被真主安拉召见，穆罕默德原来都是通过天使跟真主打交道，但那次是真主要亲自面见他。就派了一头比驴大、比骡子小这么一头动物，有翅膀是吧？飞马吧啊，来接穆罕默德。穆罕默德呢，就那一晚，他说坐那个都非常快，坐完之后嗖一下就到了耶路撒冷。到了耶路撒冷之后，就落在了哪儿呢？就是现在耶路撒冷不是有一个阿克萨清真寺吗？这个清真寺就是纪念这一次的，这叫做夜行灯宵啊，晚上去登天去啊，这样。然后穆罕默德详细描述了他是怎么上去的，他就说第一层一共有7重天，在这个伊斯兰教里边是7重天。第一层见到了亚当啊，第2层见到了谁？第3层见到谁？第4层见到谁？等等等等。
然后到第6层见到摩西，见摩西之后啊，你是谁啊？我是哎呀那个真主在等你呢啊，你去吧啊。他说真主跟我什么事儿啊？说不知道，你去吧，是吧？啊，很生活化描写的。后来这个穆罕默德就转身就要再往上走，然后穆罕默德就听着这个摩西在那哭。那摩西旁边的人说：“你哭什么？都是先知，你看看人家的先知，人家怎么这么多信徒啊？是吧？”这摩西为这个事儿哭，是吧？穆罕默德是听到的，他那个穆罕默德就上了天庭之后见到了真主啊，哎呀，第一次见到真主什么样是吧？啊，然后真主就给他说，你要怎么着，给他布置任务了，其中就有这个拜礼拜，说一天拜50次，50次。这个穆罕默德说好吧，行，咬牙，行啊，没问题，我就下来了。下来就下到第6层，又遇到摩西。摩西说：“真主跟你说什么了？”说：“真主让我们拜50次。”穆罕默德说：“50次行吗？”说：“这真主才让我们拜3次，是吧？”说：“你去找真主，你给他商量。”他说：“是吗？那不成，这我得找他。”到这不行，我们这个太多啊！说那好吧，减10次啊，减40次，然后又回来。后来说怎么样？说减了，40次，这样好了，40次。我告诉你肯定不成，你这些人我都见过啊，你这个上来的人说你肯定不行，然后你再上去，来回来去，减到5次，再回来，然后摩西说。我们才3次，给5次，你太多，你们再上去。穆罕默德说：“不好意思了吧，都这么多次了，我都上去这么多次。”啊，说行，5次就5次，这样下来，这可不是我说笑话啊！你们去查哈布里圣训，还不是一个人描述这个过程，是好几段、好几个人转述的这个过程啊，就是这样的啊。那么这个礼拜就是早上1次，中午1次，快黄昏的时候1次，然后日落的时候1次，晚上再1次，啊。第3个就是天课，就是奉献，要把你10%的收入，这个都是从这个基督教这来的啊，拿出来奉献。10%税不多。对，然后第4个就是斋戒，有1个月的斋戒的时间，是伊斯兰教历的第9个月。1个月白天不准吃饭，不准喝水，只要一看见太阳出来就不许了。为什么要做这个呢？这不很不人道吗？这是穆罕默德的这个伊斯兰教里边一个基本信念，就是人人平等，甭管你是富裕的你还是穷人，富人穷人一律不许吃饭。穷人其实斋戒不斋戒差不多是吧？富人可就不一样了，饿着水都不许喝。所以这个是我非常穆罕默德是我们说他的价值吧，这就是其中之一啊。辟谷，对，这样。但是不是说就饿1个月啊？晚上可以吃，晚上可以吃。所以斋月期间一点都不省粮食，是吧？啊，那斋戒完了是个开斋节啊，这个更大的。第5个就是朝觐。这个《古兰经》里面规定，一个人一辈子至少要朝觐1次。哇，这可麻烦了。穆罕默德那会儿没问题，这会儿这全球这多少人啊？每年死好多人，就急死的啊！这个就大家都知道，这不说了。好，有什么忌讳没有啊？哎呀，先说说这个，第1个，不许吃猪肉。这个是从那个犹太教来的，旧约里边就明文规定不许吃猪肉的啊。我们看看，这是旧约里边规定的。那耶和华对摩西、亚伦说：“你们要晓谕以色列人，地上一切走兽中可吃的就是这些。第一，就是那个蹄子要分开的这种动物，并且
还要那个反刍的动物才可以吃。牛羊。这2个条件缺一不可。凡是反刍，但是呢蹄子不分开不行，啊，蹄子分开但是不反刍也不行。比方说猪，就是猪是分开的嘛，可是它不反刍，它不这个倒叫啊，这叫啊，这个就不行，不许吃。基督徒有人遵守这个吗？好像没人遵守，可是伊斯兰教可是绝对遵守这个的啊。不简单啊，这个还有其他的像割礼，这也是旧约里规定的，犹太人都遵守，伊斯兰教徒也完全遵守这个啊割礼。但是割礼只对男士啊，女士没有。在北非呀，在这中东啊，在哪有的地方流行女性割礼的那个，不是这个伊斯兰教里边规定的，那都是土的这种土的信仰啊，这个啊，这个吃猪肉这个事情啊，稍微啰嗦一点。其实是有，就是禁吃猪肉这个事情是有道理的，因为这个猪这个东西啊，我要说，我是农村长大的，我知道那个猪怎么养。我要说出来，你们大概都不会吃了啊。我就不说了啊，这样。这确实有道理，因为猪比较脏啊，这个牛羊这个都比较干净啊。中国的儒家也有类似的说法，《礼记》里边有这样的记载，叫“君子不食”，这2个字念什么知道吗？先是。就不知道念什么，中国是象形文字嘛，你先看看这意思就知道了。你看底下是里边是猪吧，外边是一个筐嘛，圈猪，那对，那个猪圈嘛，不就是？所以这个字念豢，就是豢养那个豢啊，这是豢。当然豢养现在这么写了。这个呢念鱼。我们说这个人长得胖，丰腴是吧？丰满就是丰腴。这个鱼就是那个囊串。就是猪肚子上那个囊串的肉啊，就是不能吃那个猪身上那个囊串，这是孔子说的话。所以有些这个穆斯林呢，就拿这句话来为他们的说，其实中国古代也是不吃猪肉的，是吧？其实也不是说完全不吃猪肉，但是只是说不吃这个囊串。不过我告诉你们，其实少吃点猪肉好。对脑子。对。好。还有就是忌左手，注意啊，去待人跟穆斯林打交道的时候，一定用右手去握手，递东西一定用右手，尤其是递吃的喝的一定用右手。为啥？知道左手是干嘛的吗？屁股。印度也这样。对，印度也是这样的，左手是洗屁股的。这个是穆罕默德规定的，在这个圣经里边有详细记载，穆罕默德教人们怎么洗，是吧？是光拿纸擦不干净，一定要洗。非常好的一个习惯啊，这个东西你们可以推荐大家去试一试啊。现在有那种冲水的马桶，如果没有冲水马桶也很简单，你就找一个大一点的。矿泉水瓶子不行，太软啊！找一个那个运动饮料那个瓶子，啊，大一点的，你就放在旁边，啊，上完厕所，当然你该用纸擦完，然后用水倒一杯水冲一下，非常舒服，不得痔疮，真的，非常非常好的习惯啊。记6角这个大卫之星，不能够。当着这个穆斯林来展示这种东西啊，还有忌裸露。我现在一说那个恐怖分子不都是全蒙着嘛，是吧？那个女人弄个罩袍，全部是罩着啊。这是有根据的。我们看一看，这个是，这就是说我给你们读一段咱们看一段这个布哈里圣训里边记载的这个啊。这个是怎么来的？就这个传统是怎么来的？这个是这个阿伊莎转述的。阿伊莎是穆罕默德最小的一个老婆，啊，他转述，他说圣妻们啊，常常晚上一块儿出去，
在一块宽大的高地上方便。你们要回到那个年代啊，不是现在啊。这个欧迈尔是穆罕默德的一个随从啊，对使者就是穆罕默德建议说，你遮住你的妻子们吧，这玩意儿就在高处就随地大小便了，是吧？有一天晚上，圣妻这叫萨乌代出席方便，她是一位身材高大的妇人。这个欧迈尔看到她后就喝道，说萨乌代，你得注意啊，我们都认出你来了，这你也不遮掩着点是吧？这个欧迈尔这样做是出于强烈的期待幔帐经文的下降。果然，安拉降下了幔帐的经文。什么是幔帐的经文？这个幔帐就是说，你们要用衣服遮盖你们的身体，就是这段经文啊。这个欧迈尔就去找穆罕默德说：“你得管管他们，你看他这像话吗？这玩意儿啊！”哎，就是穆罕默德后来就传达最高指示，说安拉下指示了，你们要遮盖一些。这个传统是这么来的啊。毛皮雨露。对好，还有一个即人形。穆罕默德不认为自己是神，他也不许拜任何神，所以连那个画像都不行。所以你去送这个穆斯林礼物的时候，千万不要送洋娃娃呀，送画不要画人的肖像，这都不可以。风景画。对，这次那个查理周刊那个事件，不是说查理周刊画了一幅漫画丑化穆罕默德的，不是丑化的啊，就是你画就不行，知道吧？所以穆罕默德长什么样，你们知道吗？耶稣大家都知道什么样，穆罕默德知道吗？也是编的。因为没有一个画像是穆罕默德画像，只要有，要杀死你的，不许画的啊。还有，不要对女主人过于关心，这个也是一个很重要的机会。到穆斯林家做客，不要打听，哎，你这太太不在啊，或者怎么的，这不要打听啊，这个，他们一般是不出来见人的。4个太太了，不用打听，都来了。对，还有他们在祷告的时候，不是5次祷告吗？不要去打断。你如果有穆斯林这个同事的这个，千万要注意。哎，有你电话是吧？千万不要啊！好，斋月时间啊，比方说来谈生意，哎，先给倒茶什么？你在斋月里边千万别倒茶什么的，不许喝水的。好，时间差不多了。这关于圣战，我再说几句吧，好吧？这个非常关键啊！咱们现在担心的就是这个。这个关于圣战一开始，并不是恐怖主义，是明火执仗的阵地战，是这个啊，不是恐怖主义啊。你看这个是，而且是穆罕默德得到的这个是都有在什么时候对什么人可以进行圣战，什么的都有啊，都有说法。还有这个啊，你看对于不信这个教的。你要那个战斗，直到他们依照自己的能力规规矩矩地交纳丁税，就是我刚才说的那个，不是说杀死他们，是要让他纳税，是这样啊。这都是《古兰经》里边说的。啊，关于这个自杀这个啊，现在我们怎么就演变成这个恐怖袭击了呢？这是我刚才说穆斯林世界，这个伊斯兰世界迟迟没有现代化造成的。但是《古兰经》里面是明确规定不能自杀的啊，这也是跟基督教是一样的，基督教也是不能自杀的啊。真主确实怜悯你们的，谁为过分什么而犯戒，我就要把谁投入火狱的啊，不能自杀。这个圣经里边也说谁要是用绳子自缢的，到地狱里边还是在上面吊着；你要用刀自杀的，到地狱里还是拿刀捅自己。对不对？对这个平民的袭击，《古兰经》里边也是反对的，说你们不要违背真主的禁令而杀人，除非因为正义，是这么讲的，就是说这个随便杀人也是不可以的，啊，这都跟真正的《古兰经》相违背啊，就现在这个恐怖主义这个啊。
所以大家我也不是说为了什么开脱什么之类的啊，不是啊，就是咱们看看他们原文都是怎么讲的，啊，你其实是推导不出这个来啊。好，那对待恐怖主义啊，有什么办法解决这个吗？我们现在争论去，都是争论这个难民你家分多少，我家分多少，没争论到点子上。最应该争论的是这个问题怎么解决，什么原因产生，怎么解决。我就说这相当于头疼了，大家在争论吃不吃这个止疼片，吃几片止疼片，不应该这样。那个医生啊，这头疼了，先不是止疼，先要找原因。原因其实我刚才讲的时候已经讲得很明白，中国在传统里边对这个宗教是非常宽容的，就要把这套理论推向全世界。2条，孔子给了我们2条，第一条叫做和而不同。你信仰什么不同完全可以，但是都在同一个蓝天下，这没办法呀，你只能和平相处，这个压倒一切。第二个，不要去讨论去，存而不论，啊，争论你那个教义怎么样，你那教义怎么样，他打这个，啊，一神论还是多神论，打这个，没必要，不要争论。凡是存而不论的都是君子。你可以是个好的基督徒，可以好的穆斯林，可是你见面就跟人争论，不是一个好的君子。注意，君子是存而不论的，是和而不同的啊。我也从来不跟别人争论这个，除非大家对这个话题很感兴趣，但是那个不能在公开场合啊，要在私人场合。我对这个非常感兴趣，我也对这个有深入研究。我也希望，如果有大家都有兴趣的呢，其实我们可以在私人场合，我们讨论一下这些关于这个有神没神呐，有天堂地狱有没有啊？从哲学上来说它啊。如果是在公共场合，不要讨论这些问题啊。我有一个群，这个群就叫做群而不党，我姓党，我这个群就叫群而不党。如果有兴趣的可以扫这个时候就可以加入我这个群，加完我这个群，如果我们在什么时候有机会做一个私人的沙龙，我们讨论关于信仰的问题，讨论关于哲学的问题啊，欢迎大家都参加。好，谢谢大家。非常感谢党老师给我们做了一个非常生动并且这个内容非常丰富的演讲。今天呢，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就不安排大家做提问题了，好不好？已经4点了。好，谢谢。